凉凉的幸福。今天的团队很少，就有一个外宾团，还有一个好像是内宾团，那他们好像就一直在跟着我们的人啊，所以团队相对来说少，那我们在里面就没有那么的拥挤。那我们悠悠闲闲的参观了扎什托寺，同时呢也可以说是大家难得的一次南极驾心，跟那些信徒，甚至于我们在转经的时候，那些信徒就挨着我们在走，那个时候的你们就好像纯平的高原人，已经抛却了你的姓名，已经抛却你在城市里面的那些冰冷的铁盒子，我们的钢筋水泥土，甚至于我与隔壁邻居之间吵过嘴之间的不愉快，家里面的一些烦恼的事情，你们都已经忘却了。实际上来西藏，你们就应该忘记你是谁，然后打开你的毛孔，闭上你的眼睛，让你们的心，让你们的皮肤，让你们的毛孔去感受里面的风里面告诉你们的一些话语。那当然我个人还是挺希望你们明年再来一次。为什么？因为明年是12年一次的转湖，我明年羊年转湖呢，是转哪一个什么湖呢？转纳木错，转纳木错。今年是12年一次的转阿里的冈仁波齐，当然那个是很考验一个人的身体素质的。那羊年转湖呢，稍稍比那边条件要好一些哈，所以我很期待明年会有人过来要给我打电话。那这个行程呢，我们一路走下来，虽然不长的行程，但是其实也有一些不愉快，比如像昨天晚上的那顿晚餐，那个呢这边就有点没有安排好。虽然说我个人这边是跟他们餐厅那边来协调好的，我也说过让他们盐要少放一点，但是昨天上桌的菜一会儿是合适的，一会儿是咸的，一会儿是咸的，甚至于最后呢，我们期待比较大的那一道羊肉呢，好多人说，第一是咸，第二呢上的太晚了，所以呢也有一些是不好的地方没有给大家安排的尽可能的满意，那甚至于呢，有的人可能私底下就想跟我说，我的皮带都可以再收起来一格了，因为呢过来这几天好像小肚腩小了一点，瘦了一点了哈，高原上的这个吃的地方啊部分啊是没有家里那么好的，但是呢总的来说我们的行程是开开心心的，因为一路上呢你们让我最满意的就是没有人跟我说不舒服，高原反应已经严重到我很难受，每一顿哪怕是大家身体有不舒服，但是大家尽可能的都要吃一点饭。我如果有一些人他不舒服，弄得我也不舒服，因为我看他吃饭他就吃不下呀，然后我在旁边看也很难受的，他吃不下饭他的身体更虚弱，对于高原反应他就更难受。我一直没有提的就是其实我有准备氧气，我把它放在师傅的这个下面行李箱的下面的行李箱里面，当然有人需要的话实在不行我也会拿出来，但是既然没